家人打呼噜让你受不了，一个小动作帮他减轻打呼噜。如果您也是夜里打呼噜像打雷，睡着睡着突然就憋气憋醒，白天昏昏沉沉提不起劲儿，那一定要看看这个视频。你们看，我老公现在睡觉终于不打鼾了。现在每天晚上睡觉前我都会让他喷这个仁和的止鼾喷雾，真的很好用。之前他那个鼾声啊，真的跟打雷一样，不仅吵得我睡不好，甚至连隔壁的邻居都能听见，有时候还上气不接下气的，也花了不少冤枉钱买了这一堆东西都不好使。后来无意间刷到这个止鼾喷雾，我看它是仁和大品牌的，还是医用级别的，有医疗器械注册证的正规产品，才买回来试一试。它就是通过润滑和软化咽部黏膜，保持黏膜湿润，降低上呼吸道阻力，以改善呼吸受阻情况，减轻和消除打鼾症状。它这个的用法也很简单，可以这样仰着头喷在鼻孔里，每个鼻孔喷个2-3泵就行了，也可以喷在口腔里3-5泵就可以了。主要是让这个液体啊包裹住这个咽喉部的黏膜。它这里面的成分啊也都很温和，无色无味的，咱用着也放心。跟我一样有同款烦恼的，都建议你们去试一试。你说了他去哪儿？啥？止鼾喷雾啊！终于睡着了，要是跟我老婆一样，天天打呼，像开了摩托车回家，吵得根本睡不好。那些贴在嘴巴上、夹在鼻子上的，给他用了不少，但都没拿到结果。后来还是我兄弟给我推荐的这个，老婆睡觉也跟猪叫一样。打呼是因为这里的肌肉松弛导致咽道狭窄，呼吸不畅。它就是通过润滑和软化这里的黏膜，保持这里湿润，从而减少呼吸受阻。睡觉之前就在鼻子里喷2泵，它冰冰凉凉的就很舒服。而且仁和也是大牌子，用着就足够放心。如果你有一个爱打呼的老婆，你就直接拍3瓶回去，按照周期来。你说了他去哪儿？啥？止鼾喷雾啊！终于睡着了，要是跟我老婆一样，天天打呼，像开了摩托车回家，吵得根本睡不好。那些贴在嘴巴上、夹在鼻子上的，给他用了不少，但都没拿到结果。后来还是我兄弟给我推荐的这个，老婆睡觉也跟猪叫一样。打呼是因为这里的肌肉松弛导致咽道狭窄，呼吸不畅。它就是通过润滑和软化这里的黏膜，保持这里湿润，从而减少呼吸受阻。睡觉之前就在鼻子里喷2泵，它冰冰凉凉的就很舒服。而且仁和也是大牌子，用着就足够放心。如果你有一个爱打呼的老婆，你就直接拍3瓶回去，按照周期来。你说了他去哪儿？啥？止鼾喷雾啊！终于睡着了，要是跟我老婆一样，天天打呼，像开了摩托车回家，吵得根本睡不好。那些贴在嘴巴上、夹在鼻子上的，给他用了不少，但都没拿到结果。后来还是我兄弟给我推荐的这个，老婆睡觉也跟猪叫一样。打呼是因为这里的肌肉松弛导致咽道狭窄，呼吸不畅。它就是通过润滑和软化这里的黏膜，保持这里湿润，从而减少呼吸受阻。睡觉之前就在鼻子里喷2泵，它冰冰凉凉的就很舒服。而且仁和也是大牌子，用着就足够放心。如果你有一个爱打呼的老婆，你就直接拍3瓶回去，按照周期来。你说了他去哪儿？啥？止鼾喷雾啊！终于睡着了，要是跟我老婆一样，天天打呼，像开了摩托车回家，吵得根本睡不好。那些贴在嘴巴上、夹在鼻子上的，给他用了不少，但都没拿到结果。后来还是我兄弟给我推荐的这个，老婆睡觉也跟猪叫一样。打呼是因为这里的肌肉松弛导致咽道狭窄，呼吸不畅。它就是通过润滑和软化这里的黏膜，保持这里湿润，从而减少呼吸受阻。睡觉之前就在鼻子里喷2泵，它冰冰凉凉的就很舒服。而且仁和也是大牌子，用着就足够放心。如果你有一个爱打呼的老婆，你就直接拍3瓶回去，按照周期来。你说了他去哪儿？啥？止鼾喷雾啊！终于睡着了，要是跟我老婆一样，天天打呼，像开了摩托车回家，吵得根本睡不好。那些贴在嘴巴上、夹在鼻子上的，给他用了不少，但都没拿到结果。后来还是我兄弟给我推荐的这个，老婆睡觉也跟猪叫一样。打呼是因为这里的肌肉松弛导致咽道狭窄，呼吸不畅。它就是通过润滑和软化这里的黏膜，保持这里湿润，从而减少呼吸受阻。睡觉之前就在鼻子里喷2泵，它冰冰凉凉的就很舒服。而且仁和也是大牌子，用着就足够放心。如果你有一个爱打呼的老婆，你就直接拍3瓶回去，按照周期来。你说了他去哪儿？啥？止鼾喷雾啊！终于睡着了，要是跟我老婆一样，天天打呼，像开了摩托车回家，吵得根本睡不好。那些贴在嘴巴上、夹在鼻子上的，给他用了不少，但都没拿到结果。后来还是我兄弟给我推荐的这个，老婆睡觉也跟猪叫一样。打呼是因为这里的肌肉松弛导致咽道狭窄，呼吸不畅。它就是通过润滑和软化这里的黏膜，保持这里湿润，从而减少呼吸受阻。睡觉之前就在鼻子里喷2泵，它冰冰凉凉的就很舒服。而且仁和也是大牌子，用着就足够放心。如果你有一个爱打呼的老婆，你就直接拍3瓶回去，按照周期来。